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鲍民。我们这期的话题说一说江河日下，风光不再的美利坚。1月7号啊，美国总统特朗普在他的推特账号解封以后，首先就发了一条视频。他说：“我对暴力不法行为蓄意破坏感到愤怒，我立即部署了国民警卫队和联邦执法人员来保护国会，并驱赶入侵者。美国是。”而且必须永远是法治国家。入侵国会的这些人不代表美国，违反法律的人将会付出代价。在这条视频里面呢，特朗普还说，现在国会已经认证了选举结果。1月20日，新政府将会就任。我现在的重点呢，是确保权力平稳有序，无缝的过渡。特朗普的这个表态呀，被认为是第一次承认大选失败，也被认为是把为他奋战的无数的支持者彻底抛弃的一个标志。12月28号，正式特朗普号召他的支持者们到华盛顿呢集会抗议。于是啊，成千上万的抗议民众在5号抵达了华盛顿。特朗普在推特上先后发文，提到了1月6号的抗议活动，告知人们别错过了这一次的抗议，还暗示他自己也会去。特朗普还在另外一条推文里面呢，提到了在1月6号，他将会有大量的证据向国会提交，强调他们没有输。他们赢了，他们是获得了大胜的。特朗普的这些行为啊，包括多次发推特号召游行示威，不仅是为了宣泄自己对美国大选的结果不满，也是在做最后的挣扎。他这个时候号召支持者们在华盛顿地区进行游行示威，极大的可能是为了在1月6号对国会进行施压。1月6号，大批特朗普支持者闯入华盛顿哥伦比亚特区的美国国会大厦，并且引发了骚乱，共造成了4人死亡，52人被捕。尽管局势大乱，美国国会呢还是正式确认了拜登胜选，不但意味着美国大选的流程已经全部走完，而且标志着特朗普对于选举结果的挑战已经彻底失败。特朗普终于认输，现在呢，他在白宫里啊成了孤家寡人，真是可悲呀！我想美利坚合众国的总统当到这个份儿上，恐怕是前无古人，后无来者。第一，灯塔国已经是彻底的垮掉了。从此以后，如果美国人还敢说自己的自由民主是全世界的榜样，那只能是让人笑掉大牙，吃冷3天呢。美国的大选现在可以说是臭不可闻，美国的人权纯粹是痴人说梦。第二，那道美丽的风景线还美吗？美国国会众议院的议长佩洛西女士去年公开说，美国支持在香港发生的修例风波，形容当时闯入香港立法会的这些暴徒的行为建成了一道美丽的风景线。现在特朗普的支持者们闯入美国国会，同样是为了表达诉求，但佩洛西他们就说，这一次的冲击事件对于民主而言是一种可耻的侮辱。中国有句俗语叫6月债还得快，美国的佩洛西们做梦也没想到这道美丽的风景线这么快就出现在他们自己的国家里。第三，美国的鸿运只怕是真的走到头了。美国这一届的民选政府啊，整个领导班子充斥着种族主义者、满嘴谎言的政客和自私自利的小人，整个决策层根本不知道什么是道义，什么是公平，什么是底线，根本不知道什么是国际准则，什么是一个负责任的大国应该有的担当，什么是与别人与别的国家交往应该有的最起码的尊重和礼节。而这样一个领导班子，他的头领竟然再一次获得了7400多万张的选票，还差一点又当了总统，这说明整个美国社会已经无可救药。这一次打得破口开交的两位候选人，一个74岁，一个78岁，本应该是含饴弄孙、颐养天年的年龄呢，但你看看他们那个老态龙钟、步履蹒跚，却有斗志昂扬、互相攻讦的样子，真的是让人感觉美利坚合众国已经是江河日下，风光不再了。总而言之，祝美国好运吧，不过还是要好自为之哦。好，这期话题就说到这里，下期节目再见。